好，台北市长明年要选了啊，到底民进党派谁？哦，那说大黑马窜出来了，梁文杰，因为梁文杰当过台北市议员啊，那现在陆委会的副主委啊，那说这叫做现在流行叫世代交替啊，所以呢，梁文杰啊可以展现世代交替啊。网友说，哎呀，梁文杰虽然说是亮点。陆委会比台北市长重要啦，哦，陆委会很重要啊，哦，两岸啊等等哈。那张景森最近话很多哈，他说，民进党为什么一定要挑民进党的人呢？不是绿的人选比蒋万安强的超过100人了，哦，他说是台北市民不讨厌蒋万安，蒋万安的争议也不大，但是他认为他市政好像没有什么太大的表现哦，有那么强吗？哦，所以呢，能力也不是那么强哦。那台北市民喜欢一个有政治魅力的领导者哦，所以呢，也不是说一定不能换，但是你们非要从绿的里面找人，林伯郎啊，社会那么多人，都不能从外面找吗？哦，可是民进党当时找柯文哲，民进党现在还在搞一次吗？民进党也被烫到过啊，哦，所以呢，民进党会怎么？这个是不是还是从他的人选里面去挑？他人选不少，我们看了这么多啊，有没有？吴怡农、苗博雅、王世坚、梁文杰、沈伯洋、高嘉瑜、庄瑞雄、林右昌、吴思瑶、徐国勇，他人也很多，但是这些人在张景森眼里可能觉得都不够啊。那另外呢，游淑慧反呛了，那蒋万安什么不好？他如果不好，台北市没建设，辉达会来这边设厂吗？一定台北市不错啊，才可能来设厂啊。我们看一下。再一次坚持一个干净的、包容的选战，我相信我们绝对可以成功。即便是民进党的艰困选区，吴怡农有信心可以成功。久未在镜头前露面的他，带伤压线，现身民进党中央缴交参选台北市长意愿表。与其谈双帅对决或其他的一些想象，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回到市民朋友们、每个家庭们，过去3年、过去4年。我们有没有感受到我们的生活有变好？那这个我相信大家心里都有数。能否看到双帅对决，得先过党内这一关。据了解，目前党中央在北市仅收到1人早交意愿表，至于热门人选还有立委吴思瑶、王世坚、前秘书长林右昌都是讨论人选，甚至有党内人士认为跨党派的苗博雅是潜在人选。中共所做的任何的宣传活动，当然这背后都有其政治目的。那我们都要提高警觉。讲的就是挑在光复节当天启程前往大陆的网红馆长、陆委会副主委梁文杰，又酸又呛，现在也被点名是绿营台北市长人选的大黑马。好，到底怎样？来，细看。梁文杰是大黑马吗？连梁文杰这张牌都出来，民进党是已经放弃台北市了吗？已经放弃台北市了吗？现在这被点名了，吴怡农去登记嘛，对不对？梁文杰这看起来大概都是很多人认为都大普遍上的2军。那蒋万安够不够强？他不只是个政治名，他不止1军，他是非常非常强的。啊，民进党现在应该是赶快去找出一个最强。你刚刚讲的，要不然我们赌鸡排好不好？1000份比赌100份。我看很多民进党大概也不敢赌。我也认为民进党大概最后也不会提这个梁文杰了。那民进党现在我刚刚讲，不只是蒋万安很强，民进党在台北市现在看起来比较强的大概是谁？那个有出席那个冲的那个王世坚，可能有点人气是，不过世坚的个性他这时候不会冲出来。那更严重的，我觉得现在民进党不是就在台北市没有合适的人选。我在讲，你如果执政好，你就会出现很多政治明星，就像现在国民党，他现在虽然是在野，可是他政治明星慢慢一个太阳一直蹦出来，对不对？那民进党就是因为你的施政不好，然后你又出现了很多的问题嘛，像刚才谈吴怡农这个事情。吴怡农这个事情，对台北市选举不会有影响吗？这票都会跑掉啊！你当初是接了韩国瑜的北荣这个总经理嘛，结果你看你被高兴的这个实习生，你看那时候议会找他去了几次了，都修理他，等于是把他放在火上面在烤。那这一次他这个人事案，刚刚算了一下，1年年收入1500万，现在很多人在讲，那这个小英蓝海又是先变成剑拔了。这个他打的这个同时，赖清德是在帮他吗？吴怡农这个事件如果一直在翻覆的话，不止台北市的那个选情受影响，我认为全国都受影响，包括台南跟高雄，所以要恭喜谢龙介，恭喜柯志恩。来，洪庭，台北市议员。刚刚张景森在讲就说吴怡农到底是不是任这个台肥的董座，他说问 AI 就知道。然后我就很好奇的我就真的问 AI 了。
结果 AI 真的把吴怡宁骂了一遍，说完全不适合。所以呢，我在想，中共同路人，用中共的同路人，是 ChatGPT， 中共同路人。他说不管是问 ChatGPT 跟Copilot都一样，所以我就想说，这表示张景生很信 AI。于是我就把张景生说，张景生说这个赖清德他手上有100张好牌，每个都赢蒋万安，输入进去问 AI， 就 AI 回答。我觉得也蛮厉害的。AI 回答说，这是一种政治话术，在告诉大家提名权在赖清德身上。哎呦，我觉得这个 AI 实在太厉害了。所以我想 AI 可能AI 可能可以分析得出来赖清德讲的话，但我觉得就是说，这里面大家可以看得到，就是说绿营确实现在面临的是所谓人才荒。那我比较不 care 他们到底丢了哪些人出来，我比较 care 就是说现在传出来的这些人选里面，你看像。如果去谈到梁文杰，那就表示民进党真的穷的只剩下抗中了嘛？不然为什么会是梁文杰来这个陆委会主委这个角色来做？也就是说，民进党在台北打这张牌有用吗？再来，如果是吴怡农的话，其实坦白讲，吴怡农过去看起来形象是真的都还不错，但一个人不能穷的只剩下脸嘛。因为坦白讲，他过去在这个选举的过程当中，特别是这个蔡英文的这一部分，他在讲话的过程中，我觉得感觉起来也不太容易让台北市民接受。就大家普遍认为，就是说，你看他又在国外留学，然后又是名校毕业，然后又参与过，又有金融的这样的一个背景，可是到最后讲话变成这个样子，让我们自己过去也在金融业服务，我觉得金融业服务要讲话讲成这样，不是那么容易的一件事情。那你说接下来再谈到王世坚啊、苗博雅，那个都是声量取向，所以你可以看得到，就是说 GPT 还是有它的意义存在。他讲说，真的要赢，要很认真的来分析整个架构，然后真的找到人选，而不是现在这样子丢。他认为就是说，现在绿营所丢的跟张颖生所讲的这些话，全部都是政治的话术。那所以我觉得这里面凸显得出，民进党现在他面临到整个选战的这个过程中，他是已经没有人选。那没有人选的，他在找他的可能的打法的时候，某种程度上他回归他自己最安全的这个氛围上面，要不就是打年轻牌，要不就是打抗中保台牌，要不就是在打声量牌。那这三个就是整个大家认为说民进党最会操作的这个部分。可是一个城市，坦白讲，一个城市真的要经营，真的要招商，真的要往它城市的这些发展，我们希望它能够补足更多的东西，而不是为了选战而选战。现在看起来，民进党所提出来的人选，每一个都是选举考量，而不是治理考量，就很可惜。那我最后再提一个最妙的事情是 ，ChatGPT 在讲张景生的过程中，他讲说第一个最适合台北的人选，他说要像张善政这个样子。来，美玲，张善政吗？对，这是 ChatGPT 的答案。我们桃园的。我这样提了哈，现在我们看到台北市啊，就只有一个吴怡农去登记嘛哈。但我讲一下哈，那吴怡农啊哈，其实他可能这完全都不是赖清德心目中的人选哈，因为赖清德大概不太喜欢就是批评过他，或者是这就是对他有意见的人。但是我们看到吴怡农他曾经公开批评民进党通过的2026年县市长候选人的提名办法哈，他曾经去批评过。那他也批评过说赖清德要没收初选哦，这是一个伤害民主了啊。那也提出他的民主大联盟啊，其实伤害了民进党啊等等的话语哦。你想想看，吴怡农曾经说过这些话，赖清德听在耳里，放在心里面，怎么可能会中意他会成为这个台北市长的这个候选人哦？那梁文杰哦，其实我知道梁文杰，因为梁文杰的太太是那个林楚茵嘛啊，所以我们就是我们现在的立委林楚茵哦。梁文杰其实从以前到现在，应该啦都是民进党就是非常重点栽培的一个对象，不管是送出国啦，然后呢选了市议员，给他很多的位置，现在做这个陆委会的副主委哦，其实本身条件可能还不错，但是呢，你说他会出来选台北市长吗？我是抱一个很大的问号哦。那这个消息是谁出来讲的？这个消息是周玉蔻出来讲的哦。那我们知道，其实从赖清德上任以后，这个周玉蔻好像一直都是在帮赖清德，很多的时候听他说话，所以我也在想。这个陌生的名字梁文杰出现在台北市长的候选人这个名字当中，也许是这周玉蔻又把它丢出来试试看水温的哦。但是呢，我想不管是刚刚我们提到的王世坚也好啦，还有这苗博雅啦，或者是我们吴思瑶啦，好像都曾经拿出来过。可是呢，看起来我觉得第一个他们可能没有意愿，二来也知道其实现在要战赢这个我们现在市长哦，其实蒋万安是不太容易的哦，因为蒋万安从上任以后，我觉得他的表现是越来越好，一直都很好。
再加上辉达这件事情，本来可能还有很多人想看衰他，甚至于民进党是希望他在这上面最好跌一跤，但是看起来他又处理得非常好，所以呢，未来我认为民进党不管派谁要赢蒋万安都是非常困难的。休息一下再回来。好，林岱樺啊，他想选高雄市长啊，原来民调是最前面的，但是现在什么助理费要什么打他哈。那他在冈山大造势，当时他们说韩国瑜之所以能够选上高雄市长，因为三造势，对，冈山、凤山、旗山，哦，这3个山哦，哇，人也很多啊。那如果这边能够出头哦，就有机会席卷大高雄。那所以呢，现在基层分裂。危机感很重哦，为什么？就是说现在对他到底怎么办？他到底有没有涉贪？他说他没有哦，但是民调的确开始比下来一点啊。那如果说你不提名他，他会脱党参选。他如果脱党参选，那民进党高雄大概也丢了哦。那所以呢，说民进党陷入多重困局，否则的话你涉贪就开除了，或者这个取消你资格就不敢。你取他资格，他觉得说你没有经过一个公平的一个程序，搞不好我就自己选了，又怕他自己选啊，所以对他有一点这个投鼠忌器，也不知道怎么办好，轻重不得了啊。那另外呢，正国会原来有4个大咖啊，包括连佳龙都支持他认为他不可能贪污，结果呢，突然被他批评那结果呢，所以呢，那天晚上人很多，但是呢，大咖没来。所以林岱樺就泪洒舞台。你看这些人，我当时有讲过，对不对？政治干涉司法，司法干预这个初选，现在政治连要支持我的人都不准他们来泪洒舞台你看都哽咽。所以呢，说他们说有3万人了那当然说不一定有3万，但人很多人数很多那另外呢，这个林岱樺说，天公伯要还我公道向老天诉求，原来你看这4个原来说帮他去宣传的都没来，一个都没来那林岱樺呢说这个检调很恶质了要他政治生命死亡不让他能够参选。另外呢，因为民进党民调是用民进党的这个初选是用民调那民调呢就司仪主持人就说了说呢，这个回答20到30岁的有加分，有加权分数。所以呢，如果你接到民调问你几岁，你就说28岁。我28岁，我虽然82岁，但是我回答民调我只有28岁为什么呢？因为你自己想，民调手机很不容易做到民调，因为大家都在忙我在开车，手机打来，我在开车，我没有回答，因为民调问很多问题也不是问1、2个，一大堆，还要问你什么住哪里，一大堆，怎么几岁，怎么一大堆，支持哪个党的了，所以一大堆问题我在运动我在游泳我在这样，我怎么接手机？所以手机民调很难做，通常打到家里比较容易做，但是打到家里接电话都是年纪比较大的人那民调一定他那个最后的样本要符合整个选民的结构，譬如说20到23岁的，如果占选民的结构的10%，你做出来民调成功要10%，你不能做出来民调只有1%，那就要乘10倍，所以就要加权，什么叫加权？就要加权。假如你做出来都是70岁、50岁、60岁然后呢占了80%，实际上人口只有30%，那怎么办呢？就要减，就不能够这个它占的比重就不能那么高所以是为什么说讲年轻到时候加权就比较重那当然这有问题了你公开这样讲不好那林岱樺说呢，只是举例了，不会真的民调这个骗人说28岁了。那民进党高雄市长不就说了，这什么意思？不能干扰民调作业，不能叫人家低报年龄否则的话呢，就是要我们这个就不公平，这干扰不行然后呢，民进党的发言人吴峥就说，如果你涉诈骗，要以党纪惩处哇，到时候这么修理到时候不得了真的抓到诈骗包括取消你资格是扣你分数所以呢不可以那当然诈骗当然不好了，民调要真实的不管哪一个党
都不应该用诈骗的方式哈。那所以呢，民进党说要这个3个，还有其他另外3个对手说应该要诚实了，照规则了，但是呢，他不要有样学样，告诉每个都叫选民这样啊，嘴巴这样讲要公平了，要诚实了哈。那另外呢，林大坏在造势，那其他3个对手就跟着这个陈其迈同台去搞这么这个利用万圣节活动川普回美国搞万圣节了他们在台湾也搞万圣节活动。那林大化说不要给我穿小鞋，现在外面有讲了，林大化不提名你就自己出来参选了。他说只要公平竞争，我就愿赌服输。你不要不公平竞争司法这边故意扯我然后呢那边呢这个故意给我穿小鞋，不可以的那现在民进党的民调比党内了，他一方面是跟对手比，一方面党内比。赖瑞隆第1名30.6%，林岱华第2 236，原来那话是遥遥领先的。邱意莹10.1%，许智杰9.7%哈。那所以呢，如果对比赖瑞隆跟柯志恩是44比36，林岱华跟柯志恩是39比35，许智杰比柯志恩是40比37，邱意莹比柯志恩是37比40。所以看起来只有邱意莹落后一点。不过它很多是在误差范围之内了误差如果是正负3，很多在误差范围之内。我们看一下，民调拼袂过我林岱华，就用谣言来糟蹋查某人；民调拼袂过我林岱华，就用检调来对杀故意人。在台上落泪哽咽哭喊，表态参选高雄市长党内初选的民进党立委林岱华为涉贪案炮轰检调。我已经是一个无爸爸的人。我的妈妈也真烦恼，不是互我搞我起诉尔，连我的小弟小妹互人起诉，会使讲真正搞我糟蹋到要家破人亡。讲到激动处多次落泪，林岱华大打亲情牌，提及姐妹和父亲时，坐在台下的林岱华母亲拿手帕频频掩面哭泣。天公伯啊，岱华咱所有将近2万人的乡亲伫遮。你有看到咱的天公囝岱华，互人欺负无？咱天公伯啊，你有看到我的目屎？阮2万几个人伫遮要甲你拜托。林岱华1号晚间在高雄冈山举办首场大型晚会，现场喊出3万人到场，气势惊人，也是民进党初选以来最大场面。但原本号称郑国会全力挺，邀请了王义川、黄秀芳、陈秀宝、卓冠廷4人，却在最后一刻全部缺席，反倒是其他3位布局参选的立委盛装打扮，参与市府的万圣节活动。立委邱意莹、许智杰和赖瑞隆不约而同都在社群抛出和陈其迈的互动。这样看来，一边是被民进党抛弃的孤鸟，另一边3人像小鸡一样紧紧跟在母鸡陈其迈旁，争取曝光度。好，本来应该先问张宏陆委员，不过他刚刚有提他在休息时跟我讲，他是选对会的成员。那民进党选对会成员对于要初选的地区，他们希望能够避开。那对于征召他们是可以的，征召去可以，但是因为这要初选，他们为了维护公平性了，那我们就请教这个高雄人凤馨。我访问过林岱华的父亲。对啊，我以前访问过他，他那时候是凤山市市长的时候，陈阿姨，那时候，那他父亲有很多的名言都让我至今印象深刻。我讲一个他讲的那个名言，他说：“单休假我跟你讲哈，恁伫台北记者，我跟你讲神仙老虎狗啦哈，神仙是啥？我都刚刚讲哈，伫采访那些明星的人哈，伫咖啡厅内面哦，安尼啉咖啡，然后访问了哦，都会在写新闻哦，迄是神仙。”伫阮地方的那记者迄是老虎卡要卡到我的办公室来，安尼弄刀就拍桌子，然后说：“金六，你安怎这样子他说：“我看恁这招间谍新闻记者迄拢是这个狗娘啦你看迄个中常会结束了那规人安尼走，哎呀，问这个问迄个刚刚搞安尼这样，我至今印象很深刻。好，就是说他们地方记者都很了不起的对啊，拍桌子我知道有些地方那个路都用记者名字取那个路名，那我们高雄好像还没有到这种程度，至少这里面没有我爸爸的名字好，
那么，他们家确实在地方上扎根非常的深，不是只有林岱樺。然后我刚刚为什么要讲他父亲？他父亲呢，其实那个时候呢，包括跟宋楚瑜的关系的话，虽然是民进党籍的，但跟宋楚瑜的关系都非常的好。他提到很多的地方的政治生态，其实说起来都是栩栩如生哦。那么，所以呢，有了就是等于是2代以上的经营，所以能够有经营的人脉关系是非常非常的强的。不过，我们讲说3商哦，在高雄哈3商，那么这里面呢，凤山是最大的。好，然后冈山、旗山其次。其实呢，当初呢，这个韩国瑜是先从凤山第一场，然后接着在后面冈山、旗山，因为呢，凤山那个场最容易把人群号召出来，然后去展现出那个军力盛大的这样子的一个态势。所以，如果要走那个3商模式的话，理论上应该是先从凤山，而且他们自己是凤山啊，他自己是凤山选区的，对不对哈？然后他父亲我讲了，这个也是前凤山市市长嘛哈。可是他没有，他选择在冈山啊，对，孔刷，他选择在冈山，所以那选择在冈山，理论上来讲，距离凤山它的主场是有一段距离，所以我那天看到那个人群哦。所以在凤山会更多嘛，对不对？理论上在凤山应该是更多，因为他们那个扎根就更深啊。而且林岱樺他从他担任立法委员以来，他有一件事情是非常惊人的，就是早上的时候，所有的那个就是丧礼，他人都会到。然后呢送水啊这样子的，就是他丧礼一定到，喜宴还不敢讲哦，因为丧礼他们在早上了。对，因为他们政治化流行一句话嘛，参加婚礼人家不见得记得你，丧礼人家会记得你。对，所以我姨丈过世的时候他也有来，这点是让我印象非常非常深刻的哈。所以他们扎根非常的深，所以我一直认为他的基层会跟民进党的基层固然有大量的重叠，但其实这里面有少数是属于他们自己经营来的。那经营的人数到底有多少？我觉得这是很难去评估的。林岱樺说话是真有煽动力，我想听了之后，天公北啊，这个如果说他们民调赢不过，然后就用谣言来糟蹋我这一个女人。然后他们打不过我，然后呢就用检调来对付我。天公伯啊，你有没有看到天公仔岱樺是安怎好人对上？哦，这些话在地方上的那一个煽动力之强啊！所以我觉得现在的选情对于民进党来说，最大的评估焦点就在于林岱樺的支持者，如果在林岱樺初选，假设他们认为是不公的话，那么他们的选择会是什么？不一定是林岱樺自己出来选哦，我认为林岱樺不脱党出来参选，但是他的庄脚如果不愿意被民进党所用，那个影响其实反而更大。休息一下再回来。好，谢龙介指控乌山头这个光电有争议啊。水面有没有光电板？有。水质有没有验出清洁剂？有。那有没有太阳能板清洁剂？有。哦，然后呢，有没有太阳能板业者用清洁剂清洁太阳能板？有。哦，然后清水这个清洁太阳剂的法律规范完不完善？没有。哦，然后呢，被郭国文告，郭国文告他，郭国文好像是台南市党部主委吧，民进党台南市党部主委告他。然后呢，所以谢龙介说：“哦，这刀好快哦，哦，一下子10天我就收到传票了，怎么那么快？哦，那另外呢，他就酸郭国文说你是人民的代表还是厂商的代表？为什么来告我？啊、哦，郭国文说呢，这个你如果说我造谣，也告我嘛，哦，那因为他不满谢龙介讲这个光电案啊，如果觉得我有问题，告我啊。好，那台南民调到底怎样？”这个风灿传媒做的哈，如果陈亭妃跟谢龙介的话呢，是陈亭妃52.6比24.9，多了27.7个百分点。如果是林俊宪跟谢龙介呢，是42.3比37.2，差5.1个百分点。哦，那看起来这个陈亭妃跟谢龙介比林俊宪跟谢龙介多很多嘛。但是如果问这两个人看好度怎样，40.2比37.7，看好度林俊宪还不错，跟陈亭妃在误差范围之内。
就表示他觉得呢，林俊宪是赖清德主义的人选，最后一定有招啊。那不过台南市的民调我一直很怀疑了。上次呢，谢龙介跟黄伟哲选的时候，是40%，TVBS 的民调是大概也差了蛮多的啊，差40%是。有一个民调不是 TVBS， 有一个民调差了60，好像50几比上10几，就开出来的票差5万票，只差5%，48比43百分比啊。所以呢，选民可能觉得，哎呀，问我可能不愿意讲了，或者乱讲一通哦，不知道你民调哪里打的。虽然你是说媒体，但人家相不相信呢？啊，那所以台南的民调上次按谢龙介的情况是很令人诧异的啊，结果跟那个民调，那谢龙介现在怎么办呢？说这个接到绿营初选民调，因为民进党这个要初选的地方是有民调的哈，请你讲唯一支持谢龙介，唯一支持谢龙介什么意思？就是呢，不管你说支持这个陈亭妃还是谢龙介然后呢林俊宪还是谢龙介，都说是谢龙介唯一支持谢龙介因为但是谢龙介没有参加民进党初选的，他干嘛这样讲呢？因为现在他们说国民党介入民进党初选，外面这样说，所以谢龙介就是说我没有介入啊，都支持我就好了嘛。弄双话我们就没有支持你吗？那如果谢龙介就是说，哎呀，你们知道民进党都说支持陈亭妃，那不表示我介入吗？我都支持林俊宪，不是我介入，通通支持我谢龙介嘛，没有介入吧？因为谢龙介是国民党台南市党部主委所以要撇清，要讲清楚唯一支持谢龙介那另外呢，他现在搭档林彦柱、李佳荣、李宗明、叶汉勋选议员了市长支持谢龙介，那议员就支持谢龙介支持的这些人那里面有新也有这个连任的市议员，我们看一下。收到传票，准时来警局报道，国民党立委谢龙介被告发违反社违法，制造恐慌。很遗憾同样是为民意代表，我不晓得郭先生是民意代表还是厂商代表。我请问大家，业者拿了这个标案，他发包给清洁商，清洁商再发包给下包。那怎么会他说明了就算数呢？大呛郭国文角色不明。台南乌山头水库光电板10月初被质疑拿药剂清洗，导致水源被污染。就这段画面引发争议，谢龙介说一定处理，如果当选台南市长还会查到底。但郭国文回击是假讯息。有些地方呢，这个能源的负担过重，譬如讲七股地区，甚至不应该再增设，我也认为如此。但是呢，可以质疑。可以监督，但是不可造谣。两人杠上，即将对簿公堂。谢龙介批评民进党别有目的，就是要大家不要再谈谢龙介，我都敢告了。你们如果再讲，一样会用司法的手段对付你。这个已经是残害了台湾的所谓言论自由。如果今天我有造谣的这个嫌疑，我也欢迎谢龙介先生可以来告我。如果说谢龙介认为说这个条文是不合理，他也可以修法，但是前提谢龙介要常来开会，他才能提案。中央部会说没问题，没有用药剂洗，如今只能等司法调查来释疑。我觉得啦，这个好像有点变成这个选举大家在那边为了民调，大家在那边各自有动作。不过我觉得这个问题，我还是觉得要回到一个问题的症结点，这个到底这个太阳能板到底是要怎么去洗，然后到底要有什么规范，然后在这个哪里，我倒觉得朝野我们大家可以冷静下来，好好的，我们要把这个问题来给它解决了。因为参考国外，然后参考台湾的法令的制度如果真的有需要修改，我们就需要修改。我觉得这个是我看这个问题，我认为现在必须比较应该即刻大家来解决的问题呀。好吧，谈到这个水库，因为我最近除了台南以外，他们告。翡翠水库好像经济部一直去叫他们去装设那他们一直反对我就要讲一个故事我当市议员的时候就知道说，文化大学跟实践家专，那叫实践专，在翡翠水库买了很大块的土地，这两个大学要干嘛呢？要盖分校，在翡翠水库集水区的上游。文化大学那时候是老板谁？张启云
实践家政的董事长谁？谢东闵啊。哦，然后呢，这个时候我就说不行，我这台北市有说不行。哎，水库集水区，印第安人是把它当成圣地呢。你大台北，将近500-600万人要喝那个水，你怎么在上面？那学生不要洗澡啊，不要吃喝拉撒睡啊，都要嘛。那往哪里排？然后你不准那边的民众去建设，然后你让2个这个党国大佬，这学校在那边建设，怎么可以呢？我就反对。那反对有什么？我只是小市议员啊。那是行政院、教育部，他们是大佬啊。对。我当时就跟台北市自来水处处长赖腾庸，哦。他刚好也是我们台大的我的学长，同系的学长，我就跟他讲，我说哦，你要去反对，我告诉你，我怎么帮助你哦？我把你预算统统砍了，统统冻结，就你们现在常讲冻结，预算冻结，哦，然后你去跟市长报告，那个市长是杨金虫，叫市长在行政院院会的时候跟孙运学院长说，因为杨金虫是孙运学的爱将，都是台电出身，告诉他，如果他坚持让文化大学跟实验专班设校，对不起，自来水处预算我不会通过，我一定砍你到底。哦，结果呢，后来杨金虫就到行政院会跟孙运璇报告，后来听说蒋经国下令不可以开发，不可以开发，闹到这么高，我只不过是个市议员了，闹到这么高，保护了这么久，连我在新北选立委的时候，台北县选立委，到了翡翠水库，还有一个店家，我中午我热的要死啊，然后想上厕所，我说你能不能借我个厕所？你上什么厕所？你不是要保护水库吗？我们店家没生意做啊，你为什么不自己带厕所来？我厕所不借你，这样子对我，哦，但是我觉得还是对的嘛，应该保护这个水源。你现在还要去那边搞光电板，翡翠水库你搞光电板，你搞什么？脑筋坏了？然后台北市议员要反对啊？确实哦，这个案子其实中央已经提了3年了，所以我刚才蛮赞同洪路委员讲的。洪路委员就说啊，这个光电板到底要怎么清啊？然后这个到底这个清洁的这些 process 到底要怎么做啊？但是我也提醒洪路委员，就是说，其实我们最应该讨论的是第一个问题，就我们为什么一定要在水库上面做光电板呢？这到底效果有多好？那这到底有它的必要性吗？还有就是，如果中央有这个预算，我再一次强调，其实现在台南还是有很多沿海这个遭受风灾的这些家庭，他屋顶都没有啊。对，那与其你在水库上面盖光电板，你干脆在这些受灾户的屋顶上面装光电板，下面还可以只有太阳能热水器，多好！你还可以照顾这些沿海的这些居民嘛？你不一定要盖到所谓的这个水库上面。我真的觉得就是说，这个问题其实是2个层次。第一个层次就是说，我们的能源政策真的出了很大的问题，所以我们才导致就是说，就为了光电板而光电板，为了太阳能而太阳能。那这个是第一个问题嘛。第2个问题就是说，回归到法规这个问题也是一样，就是说谢龙介是被郭国文告，那为什么10天之后马上就出现这个？我们现在有多少案子啊？还在这个好久都不对啊，包括诈骗的案子啦、车手的案子啦，什么样的一些案子？那为什么这个案子的效率这么快呢？那他是违反了什么？然后再来就是说，为什么是郭国文去告？我觉得郭国文自己也应该要解释一下，就为什么是他来讲这件事情？你又不是厂商代表，你也不是做光电板的部分，你跟水库也无关，你只是一个你是个党部主委，但那个是政治跟政治上的攻防，那个不是在法律上你应该去做的第三方。所以这几个问题，我觉得还是回归到一点，我希望民进党好好认真的去看我们能源政策到底出了什么状况，不要一天到晚在水库上面盖光电板啊。我提一下哦。我们全台湾的水库66座，有光电板6座，那这6座几乎全部都没有做环评。蔡英文时代的，不用做环评，就水库上面就加个光电板。好了，现在清洗的问题，说发现清洁剂，这个对水源的污染有污染。谢龙介这是监督啊，这个何错之有？怎么郭国文跑去告他这个东西，说你造谣，说这个是造谣？问题是，就他写的脸书写的非常好啊，有没有清洁剂？有啊，水库上面有没有光电板？有啊。那光电板不要忘了，台南就是光电，大家想到说光电的弊案就在台南，大家想这个88枪什么之类的都是太阳能板，然后呢，你就发现到农地上面也是光电板，渔温上面也是光电板，说渔电共生，结果是鱼死的电有了，变这个样子。还有呢，军营里面也要盖光电板，要高速公路休息区也是光电板，你会发现到整个台湾都是光电板，所以整个来讲就是为了虚无的一个
非核家园，我们台湾的环境被破坏的如此的一个恶劣。那这种情况之下，其实我不知道这个是国光委员为什么去告这个谢龙介，把这个题目是越撸拉撸草了。你要去发现说，这个水库当然不可以，这个蒋万安讲得非常好，绝对不同意。他的政策，这个就是一个政策。另外，我要替蒋万安讲一个东西，你要讲他讲说前面题目讲说，他没有政绩，怎么没有政绩？捷运南环线，我们在我的选区里面搞了多久啊？他的市长上来没多久，全部搞定。开工了，已经开工了。我们判了10几年。第二个，最近的一个报道里面，人家评估全世界最适合长期居住的就台北市。基本上了哈，你说那个光电板为什么光电板要轻哦？如果上面有污尘的话哦，它那个效率会降低。效率会降低。当然，你说水库是比较那个附近环境是比较好了，但是除非它是完全100%灰尘，可以用清水清。它只要有，比如说汽车排放的油啊，或是那个下酸雨啊，雨里面带了很多东西啊，对不对？你现在说下雨的时候，以前淋雨好有情调，你敢淋吗？现在淋搞不好就变秃头了。那个雨水里面有什么不知道？所以你除非是完全100%的灰尘，否则只要有其他的化学东西啊，或者油污等等，你清水是清不掉的嘛。那你要用什么清呢？你到底用什么？全部用清水清，用水库里面的清水清？我很怀疑了，我真的很怀疑。休息再回来。好，这个台中这个猪，不看起来有机会哈，只有那个地方哦，好像地方其他都还没有看到哈，还有5天，在5天。说在仁爱5天啊，在5天终于交桌子。现在真的很多地方，像中午我去吃个什么馄饨，它原来只有那个猪耳朵什么都没有了，因为只跟猪有关的它都停了。我吃的是虾肉馄饨，骂完也没有，很多都没有了啊。那有人说还有了啊，我们制作人说他中午还吃了馄饨啊，但是呢，可能就冷冻猪肉就没有那个这个新鲜猪肉味道那么好了啊。那台中因为它这个厂啊，就是养猪这个厂啊，说他们有一个人自己去消毒，所以呢就被农业部长说他鲁莽哦。那这个自己消毒也不行啊，说为什么呢？说陈俊记陈部长就杠卢秀燕卢市长说，对外面说明不应该简单1-2句话带过啊，所以要讲得详细一点啊。台中市就说很抱歉了啊，我们没有下令他去清理啊。就那个人自己哦，很热心就去清了，还真主动哈。说呢，我们市府难辞，我们同意，我们承认这是我们的这个疏忽，但是我们真的没有叫他去清，只是叫他待命，啊。你看啊，他这边讲，他说呢，动物保护防疫处黄组长，请负责环保的正信人员待命，正式人员一上班就开始例行工作就清了。真负责认真哦！如果每个公园都这样，真的也不错。他就去清了，但是不能清，因为他们还要再去裁剪，这个时候不能清哦。他去清了哦，所以是不是中央因此气到取消防疫记者会？台中市政府说不是啦，说因为农业部杜次长呢，这个被指派要北上参加今天中午的专家会议，说不是生气了哦，不是生气了。那卢秀燕跟这个杜次长呢互相打气，哦，说他们现在最喜欢听的叫阴性2个字，阴性是检查有就叫阳性嘛，没有叫阴性嘛 ，negative 啊，最喜欢听啊 negative 啊，没有病毒哈。那另外呢，这个杜文珍这个农业部次长呢，连喊6次没有什么没有病毒啊，没有病毒，没有新的个案，就只有这个地方。没有别的地方，只有这个地方。如果真的到时候真的只有这个地方，还真不简单，真的还没有散布出去哦，表示当机立断那些措施做得还不错了哈。那另外呢，这个卢秀燕说，只剩下关键5天啦，已经看到曙光了，希望能够清零啊，能够解封啊，哦，那猪场是比较脏乱，猪场会干净吗？所以中央会修订规范。我在大学的时候，我们有农场实习，啊，我挑了一个就是养猪。哦，那很
进去到养猪都要清洁啊，过那个消毒水啊，什么很干净的，不能。但是一般如果家庭养猪什么，哎，可能就收水啊，那些猪也没有见得煮开啊，随便吃等等。照理讲，养猪场猪其实是很爱干净，大家不要以为猪八戒很脏，猪很爱干净，所以猪的环境应该是非常干净的。我们看一下，台中市的非洲猪瘟应变中心的指挥官是卢市长，所以针对这个台中市政府发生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应该是由台中的地方的应变中心去做详细的调查。我再次强调，做详细的调查，而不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两句话说可能是误会啊，或是误听啊，这样的一个字眼。我们希望他有一个详细的调查。那后续我想以中央应变中心的角度，我们会要求那个地方的应变中心要提出一个完整的一个调查报告。对，来金凯，我中午我同事说去帮我买个肉丝面，连那个面店都没有榨开。菜没有肉丝。对呀，没有就没开了，就没开了。然后意面也没有，然后要卤肉饭也没有。听说那个什么那个彰化的那个肉丸都已经没有了。好了，大概忍5天了。然后讲，当然台中这个动保处这个，老讲这个是有点严重了。不过中央也不是只有赶快，不是只有骂他，我们共同中央跟地方要携手合作，这个是比较重要。那我补一下。刚刚赵大哥说你大概是70年，民国70年跟75年当市议员嘛，对不对？70到70。38年前你的努力，那实际上我也跟他讲一个很重要的，在水库上面要盖这个光电板，在7年前他在嘉义的南坛，在高雄的澄清湖本来就要盖光电板，都是当地民众都起来抗议啊，黄敏惠反对了，后来大家去投票给黄敏惠啊，民众的态度非常非常清楚，所以谢龙介有什么错？他接到检举啊，而且现在最重要是什么？不是只有告，我觉得反而要恭喜谢龙介啦。民进党这样越打越旺了，人民眼睛是雪亮的，而且最重要是什么？你要有一个第三方的一个公正嘛。你一直在讲说，像农业部跟经部长问他说啊，谢龙介就检举，你就好好去检查就好了。他说不讲什么检查，我说有啊。第一个你交第三方，第二个既然是清洗嘛，你就每次清洗完了隔天或者当天你去测不就可以了吗？你不要只有每次就用告的没办法解决问题，反而是帮了谢龙介。我觉得，王璐。不管是光电还是非洲猪瘟都要中央跟地方很多要一起努力的那这个猪如果再忍5天真的是没有的话，我真的是觉得挺有台湾，这是非常不容易啦因为那个很容易传染。对啊，我想你只要鞋子踏进去出来就是了。我小时候我们家有养2头猪啦，那个其实每天都要帮猪冲水啊，不然清洗。猪会养不大，会养得不好，因为就像赵大哥讲的，猪是爱干净的嘛，如果你的环境很脏，那也养不好，所以这个猪养活了太多台湾人的好几千亿的产值啊！我也希望说中央跟台中市政府要合作啊，认真的合作，把这个危险降到0啊！我们台湾才有骂完，才有任何东西可以吃啊！就联合报今天社论写的不错了，就是中央地方现在最近不管发生什么风灾、水灾什么，这猪都彼此对方吵来吵去，真的很多时候虽然不同党派中央地方很多都有真的要合作比较好。来，凤馨。其实我当然很希望说5天之后这个疫情就过去了，然后就把它限缩在无期的这个养猪场。但是最近这一段期间，你就会发现说，急着先推卸责任，其结果是，到底这个病毒的来源在自于哪里？其实现在还是一个谜哦。那么，所以那个整个的国境管制到底什么地方出了问题？可能的破口在哪里？因为你如果没有堵上，好，我们忍了五天了，然后没有再发生新的，好，过了这一关，那下一关呢？好，所以那个边境的管制到底有什么地方要加强的？其实到现在为止没有任何的一个说法。然后第二个部分是厨余的去处到底应该要怎么处理？你知道全世界不养猪的国家这么多，但是全世界每一个国家都有厨余，那请问一下他们的厨余又如何处理？它其实有各式各样新的环保的处理，不要留在10年、20年的观念，认为只要人吃的这个剩下来的厨余，通通都不能够做其他的使用。No， 它当然可以，但它需要这种投资，而这个投资恰恰就是需要农委会去农业部做全体的规划。所以不管是境外的管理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厨余的处理该怎么样子处理，我觉得到现在为止，我们其实没有答案的。我跟赵小宝，我觉得刚凤仪姐讲很关键，就是说我们已经守了这么多年了，然后呢，我们都守住了，所以猪瘟一定是境外移入的。那中央地方都有他的责任该尽。那我点出一点就是说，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新闻，
24号的时候，在高雄的外海抓到了一个坦桑尼亚的邮轮，它这个邮轮上面呢装了107万包的烟，然后再加上133公吨的各式鸡、猪、牛的冷冻的，而且是来自于所谓的猪瘟的地区。结果呢，船上有一个台湾人，他有毒品的前科，然后呢有印尼籍的这个的船长跟6个船员，结果他们最后呢只有台湾人5万元交保，然后其他人就离境了，烟被扣住了，那载着这一批猪肉就跑掉了。所以国境上面的安排，我觉得是最重要的，就国境的管控，还有就是你的罚则啊。你想想看，我们如果今天是国民，我从机场入境，我要是被抓到，我第一次是罚20万，第二次是罚100万。结果你今天带了什么133万吨的这个猪肉，开着船到了台湾，结果到最后台湾人5万元交保，船员没事，全部都走了。如果是这样子管国境的，绝对守不住啦。除了另外走私，另外还有那些船员的厨余，剩下的东西怎么处理？那么我们当然希望就是在忍耐5天，真的可以迎来好消息。然后我们同时也希望未来不管遇到什么事情，中央跟地方都要合作。但是呢，从台东市这次这样子看起来，陈俊进是对于这个台东市这个可能误解了法令去倾销，哇，大家的这个责难。但是呢，却没有看到在过程当中，他好好的去检讨一下，到底我们边境管理出了什么问题。那又刚才凤信也所讲的说，到底我们这一次的源头那是怎么做，然后将来处理怎么弄，通通都没有，但只看到就是指责的台东市政府。现在大家都很清楚嘛，这个非洲猪瘟的破口就是边境管理、海关的问题、走私的问题嘛。第3个城市才是个厨余嘛，就这个。